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酷酷喵。首先呢，要先感谢大家非常捧场我在巴哈小屋里面所绘制的这个2016中秋节贺图啊。那这次贺图的主题呢，是以我本身的虚拟形象 cos 成这个夜月猫的造型啊，引起了很大的反响。但是其实我觉得这个有点 cosplay 啊，实在是有点糟糕。不过呢，既然大家都那么喜欢，身为作者的我也感到非常高兴啊。OK， 好，那么还是言归正传，回归到本次介绍键盘的主题吧。啊，首先呢，先辛苦我们的魔里莎，可爱的魔里莎来为我们文章里面介绍这款这个默默键盘啊。那他似乎现在跟我们的小屋吉祥物猫头鹰姑姑呢玩得非常的开心，那我们就先不打他们两个了。那由呼呼喵我来为大家介绍本次的这一款键盘。那为什么要录制视频呢？就是因为这款键盘的背光效果，如果用静态的照片来做演示的话，是比较难让大家了解说它的实际变换的效果。那经由录制视频的方式呢，相信能够让大家更清楚这款键盘它的背光灯效运作的状况。好，那本次要介绍呢，就是这款 Befriended GK3ST 薄膜式 RGB 背光键盘。那我们一开始呢，将键盘接上电脑之后的第一种默认灯光效果呢，就是像我手中的这样子啊。这个就是彩色光谱的过度变换效果。那据说呢，这款键盘呢，它总共有7种灯光效果可以做切换。那咕咕喵就以此开始慢慢的为大家做介绍。那改变灯光效果主要是透过这个 Frame 键加其他的按键来做组合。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背光呢做一个关闭的状态。那可以透过这个 Frame 键加键盘上面的这个 PU 键跟 PT 键啊，上面有加号跟减号。减号呢按到最低就可以把它进行关闭。我们先把它背光关掉。好，现在是没有亮光的状态啊。那基本上有许多的灯光门市都会有3个阶段的细微调整啊。那像第一种默认背光效果呢，就是有它的这个 RGB 彩虹色谱的流放速度的切换呢。那最开始呢，这个是没有灯光状态的。那我们现在就准备进入第一阶段，按一下这个加号键呢，Frame 加号键呢，就会进入这个最慢的这个 RGB 色谱变换的速度啊。可以看到这个彩色的变化是比较缓慢的。那当然这是第一阶段。再按一下进入第二阶段之后呢，它的色谱变换呢就稍微快一点了。好，第3阶段就是它最快的状态。好的，那这个就是第一种默认的背光效果。那我们准备进行切换第2种背光效果。那怎么切换呢？可以看到 Frame 键组合上面的这个数字键哦，数字键1到7左右都可以进行应该说1到8了，8都可以调整。因为第一个其实就已经介绍过，它是默认的灯光效果嘛，所以如果说加上默认的话，应该是8种。那我们先看看第2种怎么样。好，第2种呢，就是比较有模块性的这个 RGB 光谱这个切换的效果，然后是由右而左的进行波浪式的变换。那同样呢，我们可以透过 Frame 键加这个 PU 跟 PT 键呢，来进行这个背光的关闭。按到最低还是关闭的状态，一共有3个阶段。那第一个阶段呢，就是它最慢的这个光谱的变换速度。第2种稍微快一点了。第3种，是非常飘的呢，有点像七彩霓虹灯的效果。不
过其实你仔细一直盯着它看的话，是会有点让把就脱汤的啦。OK， 那我们准备进入第3种灯光效果演示。第3种呢，就是经由这个呼吸灯的效果呢，一亮一灭的来切换它的颜色哦。那同样呢，可以经由 Film 键加这个 PUPD 键呢，来关闭它的背光，或者是改变它的呼吸速度。先把它关闭了，也是有分成3段。开始第1段。第2段，第3段，好，这是最快的速度了。我们将以第4种的效果。第4种就是这种跑马灯式的颜色变换效果。那每跑一次呢，它就会变成一个颜色。那同样的也是可以经过 Film 键加这个 PUPD 键来关闭或者是改变它的速度。那最低的话就是不亮。然后呢，总共有3种阶段的灯光的这个变换。先按第1下，它就是最慢的跑马灯效果。第2段稍微快一点。第3段，像这个快速的波浪一样啊，非常的漂亮，但也是最高段的，看久了眼睛会有点难过。所以我觉得大致上所有的灯光效果切换成第2阶段就已经足够了。好，我们即将进入第5种灯光效果。第5种呢比较简单单纯，就是单色的底色背光啊，就是很亮的模式。那你也可以经由这个 Film 键加上 PU 跟 PD 键来关闭它的效果，以及调整它的亮度。好，最低是不亮，第1段亮度，第2段亮度，第3段亮度，这就是第5种灯光效果。来看第6种，第2种就是由外而内的这个色块堆叠的这个变换效果。那同样的，经过 Film 键、PUPD 键关闭它，或者是改变它的速度。好，不亮啊。第1阶段最慢的合并效果。第2阶段，第3阶段。哦靠 ，OK， 好像眼睛有点难过啊。OK， 那我们就。其实第2段就够了。好，我们接下来进行第7种的色彩背光模式啊。怎么只有这一块是发亮的呢？其实我一开始在用的时候是觉得说它是故障的啊，其实不是啊，它其实是需要 Film 键，然后快速的点击7号键2下，它会有一个闪电般的白光闪2下，之后呢，你就可以透过 Film 键加这个方向键来调整它的你所要这个区块的背光颜色，像调色盘的概念啊。那我们现在是最左边的这一块区块，它现在默认的颜色是红色嘛？那要怎么改变颜色呢？先按 Film 键加这个方向键的上下键来进行切换，选择你想要这个模块的颜色。那我就选绿色好了。选定之后呢，再按 Film 键移到右边一个区块。现在其实呢，虽然说没有灯效，但是调整的区块已经移到之前我们选的绿色的旁边应该说绿色右边的这个区块。那同样的呢，经过 Film 键加上这个上下键来选择要的颜色，就选红色好了啊，红配绿狗臭屁。好，那选好之后再按下一个，以此类推哦。那我们就把这个色谱赶快完成吧。当然你要配一样的颜色也可以啊，我要选红色也是可以的，之后是随你调整。好，再调。
好，我选定这些颜色之后，已经全部把键盘给占满了嘛。那我们这时候呢，在 Frame 键按7号键2下，很快速的，它就会又是像白色闪电一样的光芒2下之后呢，你刚刚调配的颜色就已经被记录起来了。这个就是你自己个人的风格，所以这个键盘的可玩性其实是非常高的以这种入门的价位来说呢，其实是已经非常的丰富了。而且虽然它是薄膜式键盘呢，但是它的按键有做一些挑高处理哦。相比一般的薄膜办公键盘呢，它按压的手感其实是比较扎实的。而且它里面在我们的文章中有介绍，它里面是用了一个透明烹套的设计所以它按压的手感呢，并不会像一般的薄膜键盘这么的柔软，它反而会比较像机械式的红轴，应该说接近啦，不能完全的一样。所以我觉得它的打击感是有一定程度的饱和感不会说空空洞洞的。好的，那我们再回顾到它默认的背光状态。好，由此可知呢，这款键盘是一个入门电竞不错的选择还有再加上它的这个悬浮裸轴的设计呢，如果你需要经常打扫键盘的话呢，这种设计你只要拿个小刷子在上面扫一扫，灰尘就很容易从旁边被扫出来了所以在清洁上来说也是非常方便的设计。那可以看到呢，我现在单手就可以把它给拖起来了，而且拖这么长时间，其实它重量是非常轻盈的。那轻盈的好处就是呢，你不会像一般机械式键盘，虽然里面有钢板加固，但是你要在桌上移动的时候，感觉它位置是一件比较痛苦的事情。轻一点的话是比较好移动了，但是有人会说，轻不是快速打击激烈的话很容易位移吗？那也不用担心。键盘的底部呢有许多的橡胶的这个止滑垫，那甚至连它的脚架上面都有，所以我觉得设计也是非常贴心的它这样子就算在桌上快速激烈的敲打，它其实也不太容易会移位。所以说呢，各位不要担心它这个稳定性的问题那除了灯光背光效果之外呢，你可以通过 Frame 键按压这个 Windows 键，就是启用了所谓的锁 Win 键功能。可以看到呢，这边的这个锁 Win 键的指示灯已经亮起来了。这样可以避免什么？可以避免我们在执行某一些程式或者是你在玩游戏的时候呢，不小心误按到 Windows 键跳回桌面这种尴尬的情况。那解除的话，同样也是按 Fin 键加上 Windows 的快捷键它这个指示灯消灭掉之后呢，就代表已经解除这个功能。那你也可以透过这个 Frame 键加上上面这一排 F1 到 F12的这些多媒体按键来实现不同的功能。那前面 F1 到 F12呢，主要是控制多媒体播放器以及它的声音大小或关闭它的音效。那 F5 到 F8呢，组合 Fin 键就是调整你播放器的曲目要上一首或下一首，或快暂停或者是快进这样子。那 F9 到 F12组合 Fin 键就是呢，你可以开启诸如计算机啦，或者是浏览器之类的功能。那在这种空间有限的状态下，让键盘有许多这种多媒体功能的按键，也是十分令人称道的设计不会像以前多媒体键盘外面还要再外挂一大块这样子，又占空间，其实也不一定好按。好的，那本次的键盘背光效果演示就到这边。那我们接下来将进行这个游戏实际的演示，看看这款键盘是否能够当一个称职的入门电竞键盘那当然，在开箱文教完之后呢，我手边这个白色款式呢，以及黑色的款式，都将会放在我的网拍页面中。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低于市价的售价，然后购得我手中的这一款键盘那我们现在就准备进入游戏演示的环节，我们下个视频见。